悉达多·乔达摩。舍卫城中的每个孩子都知晓世尊佛陀的大名，家家户户都预备着布施、默默乞食、手托钵盂的乔达摩弟子。乔达摩最爱栖身于城外的奇树给孤独园，该园由一位富庶的商人，也是世尊忠诚的追随者，给孤独敬献。两位朝拜乔达摩的青年沙门一路探寻到此地，他们入了舍卫城，便即刻在第一间屋舍外站立乞食。受到款待后，悉达多问那位施舍斋饭的妇人：“仁慈的女施主，我们很想知道世尊佛陀的下落，我们是临终来的沙门，希望见到这位觉者，希望聆听他亲口宣法。”妇人道：“临终来的沙门，你们到了此地，就是来对了地方。世尊居住在给孤独园长者的奇树给孤独园中，你们可以在奇园过夜，那里有足够的空间，供纷至沓来聆听法义的朝圣者留宿。”乔达文喜出望外，他欢叫道：“这可是大好！我们抵达了目的地。”我们的路途已至终点，请告诉我们，这位朝圣者的母亲，您是否认识他？那位佛陀可亲眼看过他？妇人道：“我曾多次见过佛陀，我多次见他行街游市，沉默寡言，身披僧衣。他缄默地驻足于屋舍前，以手盛钵，并拖着盛满斋食的钵盂离去。”乔文达听得入迷，还想继续提问，听更多关于佛陀的轶事，但悉达多催促他继续赶路，于是他们致谢后上路，几乎不用再询问方向。在赶往奇园的路上，有众多乔达摩僧团的徒众和朝圣者，夜晚抵达后，仍有众多僧俗陆续到来，一些人叫嚷着请求分得留宿之处。两位沙门习惯荒林丛莽的生活，很快无声落定栖息，直至天明。日出时分，他们惊讶地发现，在此过夜的徒众和好奇者众多，着僧衣的僧侣穿梭于壮丽的奇园各处。他们三五成群，或坐于树下深入禅定，或谈经论道。绿树成荫的院落宛如一座城池，挤满熙来攘往的人们，多数僧侣正手托钵盂外出，他们要进城为每日唯一的一餐乞食。觉者佛陀也在清晨外出乞食，悉达多见到他，仿佛神灵指点，他即刻认出他。他看见那位朴实无华的着僧衣者，手持钵盂，静默前行。看。悉达多轻声地对乔文达道：“此人就是佛陀。”乔文达目不转睛地看着这位着僧衣的僧人，他看上去和其他的僧人别无二致。旋即，乔文达也认出了他，此人便是佛陀。于是，他们跟随他，打量他。佛陀缄默前行，陷于沉思。他宁静的面庞无悲无喜，又仿佛从内心绽放轻柔的微笑。佛陀安详肃静的前行，带着隐约的微笑，宛如一个健康的孩童。他严格依照规范，同他的众徒着一致的僧衣，迈同样的步履，只是他的面庞、他的步态、他安然低垂的眼帘、凝和垂下的手臂，乃至他手上的每根指头都流露和平，彰显完善。他无欲满足，无所模仿，在恒久不变的平静中，在永不凋零的光芒中，在不容进犯的和平中，在柔和地呼吸着。乔达摩就这样穿过城邑乞食，两位沙门从他完满的安详中认出他，从他寂静的仪态中认出他，从他的全然无目、浑然天成、无所烦恼中认出他，在他的周身唯独充盈光明与和平。
今天我们将聆听至尊亲口传法。乔文答道。悉达多没有作答，他对法义全无好奇，他不相信法义能带给他新知。他和乔文达一样，已经一再从多方渠道获取佛陀法义的宗旨。他仅仅专心致志地观察乔达摩的头部、他的肩膀、双足、他垂下的双手，他看上去仿佛每个关节处都写满法义，都在言说，在吐纳，在散发真理的光辉。这个人，佛陀，周身上下乃至于手指都是真的，这个人是神圣的。悉达多从未如此敬重过一个人，从未如此爱慕过一个人。两人默默跟随佛陀进城又返回，他们决定当天进食。他们看见乔达摩还至本处，看见他走入弟子中用饭，他所食之少，连鸟儿都无法果腹，看见他步入芒果树的阴影中。夜幕降临，酷热消歇，奇园中的人们活跃起来，聚集在一处聆听佛陀宣法。这时他们听见佛陀的声音，那声音美满、安宁、平和。他论苦地、苦之缘起以及灭往何处去。他平静地论述安详清晰，苦乃人生实相，但离苦之道业已被发觉，跟随佛陀即可脱离苦海。世尊以温和坚定的声音论四圣地，讲八正道，他耐心地以惯常的方式讲经、举证、温故。他的声音明亮而安静地盘旋在听者上空，如光影，如星辰。讲经结束时已是深夜，一些朝圣者上前去请求皈依佛陀，加入僧团。乔达摩接纳了他们，他道：你们都妥善地聆听了法义，来步入乐园，断灭一切苦难吧。看哪，腼腆的乔文达也上前一步道：我也愿皈依您及您的法义。他祈求加入僧众，并被接纳。随后佛陀返回安寝，乔文达走向悉达多，热情地说道：悉达多，我无权责备你，我们两人都聆听了世尊宣法，我们都认同法义。乔文达听后已皈依佛陀，可是你，我敬爱的人，难道不想不解脱之路，你还在犹豫，还在等待吗？悉达多听到乔文达的话如梦方醒，他久久凝视着乔文达的脸，之后绝无戏言的轻声道：乔文达，我的朋友，你已迈出步子，你选择了这条路。哦，乔文达，你一直是我的朋友，一直紧随我。我平时问，会有那么一天，乔文达听凭自己的心声，独自迈步前行吗？你看，你现在成了男子汉，选择了自己的路，愿你始终跟随他。哦，我的朋友，愿你寻得解脱。乔文达没有完全领悟悉达多的话，他急切重复地问：说吧，我求你，我亲爱的悉达多，告诉我，我们别无他途。所以你，我渴慕知识的朋友，你也会皈依佛陀。悉达多将手放在乔文达的肩头：你并未理会我的祝愿。哦，乔文达，我再说一次，愿你将这条路走到底，愿你寻得解脱。乔文达顷刻间明白，他的朋友即将离开他，他哭了起来。悉达多，他悲泣道。悉达多亲切地对他说：别忘了，乔文达，你已是佛陀的沙门，你弃绝了故乡和双亲，弃绝了出身和财产，弃绝了自己的意志，弃绝了友谊，这是法义的要求，佛陀的意志也是你的心愿。明天，哦，乔文达，我将离开你。两人长久地在林中漫步，安寝后仍久久无法入眠。乔文达不断地追问他的朋友，他想听他解释他为何不容身乔达摩之法义，他在他的法义中发现了什么瑕疵，
而悉达多总是回驳追问。不要再问了，乔文达，佛陀的法意非常之好，我怎么能发现瑕疵？复日清晨，一位年长的佛陀弟子召集祇园中刚刚皈依佛陀的僧众，分发僧衣，指示他们初步法理及僧团的戒律。这时，乔文达出离僧团，再次拥抱了他青年时代的朋友，之后便加入了新皈依者的行列。悉达多则沉思步入林中，在路上他遇见了世尊乔达摩，他恭敬地向世尊问安。因见世尊目光慈爱安详，这位青年便鼓起勇气请求同世尊交谈，世尊默默首肯。悉达多道：昨天，哦，世尊，我有幸聆听您奇异的法义，我和我的朋友远道而来听您宣法，我的朋友将留在此处，他已皈依于您，我却要继续我的求道之路。随你的心意，世尊谦逊地说。我的话可能太过放肆，悉达多继续道，但如若我不坦率地将我的思想奉告世尊，我便无法离去。世尊佛陀，您可否再留一步？佛陀默默首肯。悉达多道：世尊佛陀，您的法义令我钦佩，它清晰无瑕，证据确凿。您将世界以一条充满因果的永恒的脸，一条从未有过任何瑕疵的脸，展现在世人面前。世界从未如此清晰，从未如此不可辩驳地呈现出来。婆罗门如若聆听您的法义，看到这个完满融通的世界，这个无瑕、清澈如水晶、不依赖偶然、不绝于诸神的世界，必定心潮澎湃。无论世界是暗是恶，无论生命自身是苦是乐，这或许悬而未决，也并非最为本质。但是世界的统一，所有事件的休戚相关，大小事物席卷于同一潮流中，起源于同一起源，遵循同一生成及灭亡的律法，已从您完满的宣讲中得到阐明。哦，功德圆满的佛陀，只是在您的法域中，在统一逻辑完善的万物中，却存在一个断裂之处。这一小小的缝隙，让这个统一的世界呈现出些许陌生，些许新奇，呈现出些许迥异于从前且无法被证实的东西，那就是您的超世拔俗、获得解脱的法义。这个小漏洞，这个小断裂，让永恒统一的世界法则变得破碎，失去效力。但愿您能宽恕我所提出的异议。乔达摩安静地听着，纹丝未动。这位功德圆满的觉者以慈祥、谦和而清晰的声音道：你聆听了法义，哦，婆罗门之子，难得你深深地思索法义，你在法义中发现了一个缺口，一个漏洞，愿你能继续深入地思考，但是你这勤勉之人，要警惕多谋善断及口舌之辩。无论辩词美或丑，聪明或愚蠢，总有人赞许，有人鄙夷。你从我处听之法义，并非我之辩词，它的宗旨并非为求知好学之人阐释世界，它另有他途。它的宗旨乃是极拔苦难，这就是乔达摩的法义，别无其他。哦，世尊佛陀，但愿您不怪罪我。青年人道：我并非为争辩与您交谈，您所言极是，辩词微不足道，请容我再说，我未曾有刹那怀疑过您，未曾刹那怀疑过您是佛陀。您已功德圆满，您已抵达无数婆罗门及婆罗门之子求索之巅峰，您已超拔死亡，您通过探索求道，通过升官修禅，
通过认知彻悟，而非通过法义修成正果。这就是我的想法。哦，世尊，没人能通过法义得到解脱。哦，世尊佛陀，您从未以言辞或法义宣讲您在正觉成道之际所发生的事儿。世尊佛陀的法义多叫人诸善奉行，诸恶莫作。在明晰又可敬的法义中，不包含世尊的经历，那个您独自超越众生的秘密。这就是我在聆听法义时思考和认识的。这就是我为何要继续我的求道之路，并非去寻找更好的法义。我知道它并不存在，而是为摆脱所有圣贤及法义，独自去实现我的目标，或者去幻灭。我将常常怀想今天，哦，世尊佛陀，我将怀想此刻，这个我亲眼见到圣人的时刻。佛陀安静地低垂眼帘，他那玄妙莫测的面庞散溢着彻底的安宁。愿你的思索，至尊悠然的道，愿你的思索无误，愿你实现目标，但请告诉我，你可见到我的僧团，那些皈依法义的我的众多兄弟，你是否认为陌生的沙门，你是否认为放弃法义，回到几近声色的世俗生活对他们更有益处？这样的念头我从未有过。悉达多高声道，愿他们遵循法义，实现宏愿。我无权断定他人的生活，唯独对自己的生活必须做出判断。我必须选择，必须放弃。我们沙门寻求，弃绝于我。哦，世尊，假如我皈依于您，哦，世尊，我担忧我的我只是表面的虚假的获得安宁，得到解脱，而事实上，我的我却仍在生存、壮大，因为我会将法义，我的后来者，我对您的爱以及僧团当作我。乔达摩似笑非笑，他明澈安如磐石，他善意地凝视这位陌生人，且以一种隐微的神情同他告别。你很聪明，哦，沙门，世尊道，你能言善道，我的朋友，要提防，不要太过聪明。佛陀缓步离去，他的目光和神秘的微笑永远篆刻在悉达多的记忆中。这般目光和微笑我从未见过，如此行走端坐之人我从未见过。他想，唯愿我也有这般的目光及微笑，能如此行走及端坐，如此自由、神圣、隐晦，又如此坦率，如孩童，又饱含秘密。只有潜入自己最深处的人才能有这般诚挚的目光和步伐。无疑，我也将潜入自己最深之处探寻。我见到一个人，悉达多想，一个唯一令我垂青之人。他人不断在令我垂青，再无他人，也再无法义能吸引我，因为连这人的法义也并未令我屈臣。佛陀劫掠了我，悉达多想，他劫掠了我，但他馈赠的更多，他夺走了我的朋友，那曾经信奉我，如今信奉他的朋友，那曾经是我的影子，如今是乔达摩的影子的朋友，而他所馈赠的则是悉达多，是我的自我。悉达多觉醒。当悉达多离开觉者佛陀栖居的奇缘，离开乔文达停留的奇缘时，他意识到他将自己过去的生活也抛在了身后的奇缘。他执着独行，沉吟于充斥内心的情感中，他沉吟着，仿佛探入情感深潭之最底端，直探及缘由的栖身之所。在他看来，认识缘由乃是一种深思，通过这样的深思，情感升华为认知，变得牢靠，他盘踞内心，熠熠生辉。悉达多深思着持足独行，
他确信自己已不再年少，他已成为男人。他确信，他已如蛇褪去老皮般告别往昔。一些一直陪伴他、曾经属于他的东西，诸如拜师求教的夙愿，已不复存在。他的最后一位恩师是神圣的世尊佛陀，但佛陀的法义也无法挽留他、折服他。这位漫步的思考者自问：你原先打算从法义里、从师父处学到什么？你学了很多，却无法真正学到的又是什么？他最终发现，答案是我。我要学的即是我的意义及本质。我是我要摆脱、要制胜的东西。我却是我无法制胜、只能期望、逃遁、只能隐藏的东西。当真，世上再没有什么别的像我的我这样让我费解。是我这个谜让我活着，让我有别于他人，让我成为悉达多。在世上，我最一无所知的莫过于我，莫过于悉达多。这位漫步者被这种思绪捕获，他驻足，旋即又从这种思绪跃至另一种新的思绪中。我对自己一无所知，一直以来，悉达多与我极为陌生，只因为我害怕自己，逃避自己。我寻找阿特曼，寻找大梵，我曾渴望的是我被肢解、蜕变，以便在陌生的内在发现万物核心，发现阿特曼，发现生命，发现神性的终极之物。可在这条路上，我却迷失了自己。悉达多睁大双眼，望向四周，一抹微笑不禁在他脸上荡漾开来。一种从大梦中彻底苏醒的感觉贯彻他的周身至脚趾。他迈开双腿，如同一个完全清楚去向和使命的男人般疾步前行。哦，他深吸了口气，释然道：我不会再让悉达多溜走，不会再让阿特曼和尘世疾苦成为我思想和生命的中心。我再也不会为寻找废墟后的秘密而扼杀自己、肢解自己。无论是瑜伽吠陀、阿达婆吠陀，还是其他任何教义，我都不再修习，我不再苦修。我要拜自己为师，我要认识自己，认识神秘的悉达多。他环视四周，宛如与世界初逢。世界是美的、绚烂的，世界是奇异的、神秘的。这儿是湛蓝，这儿是灿黄，那儿是艳绿。高天河流飘逸，森林山峦高耸，一切都是美的，一切都充满秘密和魔力。而置身其中的他，悉达多，这个苏醒之人，正走向他自己。这初次映入悉达多眼帘的一切，这灿黄和湛蓝、河流和森林，都不再是罗摩的法术、玛雅的面纱的，不再是深思的、寻求原依的婆罗门所蔑视的现象世界中愚蠢而偶然的纷繁。蓝就是蓝，河水就是河水。在悉达多看来，如果在湛蓝中、在河流中潜居着独一的神性，那这恰是神性的形式和意义。他就在这儿的灿黄湛蓝中，在那儿的天空森林中，在悉达多中，意义和本质绝非隐藏在事物背后，他们就在事物当中，在一切事物当中。我曾多么麻木和迟钝，这位疾行之人心想，如果一个人要在一本书中探寻意义，他便会逐字逐句地去阅读它、研习它、爱它。他不会忽视每一个字、每一个词，把它们看作表象、看作偶然和毫无价值的皮毛。可我呢？我这个有意研读世界之书、自我存在之书的人，却预先爱上了一个臆想的意义。我忽视了书中的词语，我把现象世界看作虚妄。我是眼目所见、
唇齿所长的仅为没有价值而表面的偶然之物。不，这些都已过去，我已苏生，我切实已苏生，今天即是我的生日。悉达多思索着，却突然停下脚步，仿佛有一条长蛇横卧于前路。他突然清楚，他一个已切实苏醒和出生之人，必须彻底从头开始生活。在这个清晨，在他离开奇树给孤独园，离开世尊佛陀的清晨，他已完全觉醒，他已经走上自我之路。于他而言，经过多年苦修后回归故里，回到父亲身边似乎是自然而理应的。可现在此刻，他停下脚步的这一刻，仿佛有一条长蛇横卧于前路的一刻，他清晰地意识到，我已不再是过去的我，不再是苦行僧沙门，不再是婆罗门。我回家，回父亲那里去做什么？修习、献祭还是禅定？这些都已过去，这些已不属于我的前路。悉达多纹丝未动，彻骨的寒冷瞬间袭击他的心脏。他感到这颗心脏像一只小动物，一只鸟，或一只兔子般在胸中颤抖。他如此孤独，多年来，他并未像现在这样意识到自己无家可归。从前，即便在最深的禅定中，他仍是父亲的儿子，最高贵的婆罗门，一个修行之人。如今，他只是苏醒的悉达多，再不是别的什么人。他深吸口气，打了个寒战。没人像他这般孤独。贵族属于贵族，手艺人属于手艺人。他们说同样的话，容身一处，分享生活。婆罗门要婆罗门在一起，苦行者要在沙门中立足。即便归隐山林的隐士，也不是独自一人。他们也有同道人，有归属。乔文达已皈依佛门，千万僧人是他的兄弟，他们着同样的僧袍，信共同的信仰，说相同的话。可是他，悉达多，他属于哪里？和谁分享生活？和谁说话？此刻，世界隐匿于他的周围，他孤单伫立，如同天际孤星。此刻，悉达多比从前更自我，更坚实。他从寒冷和沮丧中一跃而出，他感到这是苏醒的最后站立，分娩的最后痉挛。他重新迈开步子，疾步前行。他再也不回家，再也不回父亲那里了，再不回去。